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布斯鞋评。今天我们来开箱一双 Kobe AD， 这双是 Kobe AD PE 的意思就是球员版的意思。那么大家应该也知道就是哪一双球鞋了。先来看一下它的鞋盒，它的鞋盒就是说这种蛇皮的纹路贯穿整个鞋盒。那我要打开来看一下，就是这一双 Kobe AD。DeMar DeRozan 的 PE 这双球鞋的细节非常的多，那么这边要先感谢一下我同学借我来拍，所以这双并不是我自己的。那我们从它的细节来看，从它的鞋底，它的鞋底就是这种，它是乳白色的，感觉像牛奶色的外底，非常的好看。然后它整个鞋子都是灰色的，在鞋面这边有用特殊的纹路，它这个特殊的纹路就有点像爆裂纹的感觉。然后它这个勾勾，它是用深灰色的。它深灰色的勾勾不只是这样而已，它这个在不同的光泽下会有这种感觉像是发丝纹的感觉，这是非常好看的细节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鞋舌，它的鞋舌就是长这样，它有用3种颜色，这是这双球鞋唯一比较多颜色的地方，它是用水蓝色、紫色跟橘色。那么它这个鞋舌其实是有故事，就是当年 DeRozan 在看年轻的 Kobe。1997年5月12号的时候 ，Kobe 对上爵士队季后赛第五场，然后 Kobe 开了一个派对，叫做 Airball Party， 他就是疯狂的投出 Airball， 然后爵士队的主场的球迷都非常的嗨，然后 Kobe 就说，就是在逆境里面之后才会让自己突发向上，所以他 DeMar DeRozan 就很怀念这一个影片，所以他就把当年爵士队跟湖人队的3个颜色都摆在他的鞋舌上面，然后不只是在他的鞋舌，就是在他的后跟也是用水蓝色代表是爵士队，紫色代表是湖人队。那我再看一下他的后跟，他的后跟是长这样，他这个后跟的鸡皮材质其实算是还好，还不错，不像是第一个 Kobe AD 全灰那双那么高质感的感觉，不过它鸡皮也是算是还蛮不错的材质。在它的后跟，它的后跟是最迷人的地方。我个人认为这后跟是最好看的。它的后跟就是这样，有一种 marble 的感觉，大理石纹，每一双都非常的不一样，这非常的好看。还有一个细节，就是 DeMar DeRozan 他以前是在 California 的康普顿长大的，所以他的鞋垫是用他们那时候康普顿的街景来。就是放在鞋垫上面，它叫做 City of Compton， 就是以前 DeMar DeRozan 的家乡，所以这双球鞋的细节是非常的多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实着，这是侧面，随便穿个袜子就非常好搭。这是后跟，这个后跟的大理石纹真的非常的美。那边，好，就是这样。Kobe AD DeRozan 的 PE 的开箱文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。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也可以到实体店面去看看它的细节有多美。那我也感谢大家的支持，也可以在留言处底下分享一下你对这双的看法。谢谢大家。